来了，但是过得最慢了，跟大家都过得跟你老对的太弱智了，哎呀，快来내잘못이야우린결혼할수없어안산다고자꾸안사면그사람들사이에못낀다고대기업엔못가고작은회사는가기싫고됐어나취업안할래그냥바쁘게하고빨리입증이나내내취업만주면매고취업수도떨어지고진짜진짜좋아할것같아나연습생될래나잘살고있는것같아정말로父亲说，你要去世界看看，不要只在一个地方盯着别人脚下的路。其实他一辈子都没看过世界，那时我听不懂他的话，也看不见他的山。找到自己的路，我才存在。也就不要也跟他一样，一辈子睡到这片山里面。认不得菜一样，认不得你看猫都养你。像这片山，认不得还就是块埃头。山的，这是天地运动千万年的每一个瞬间。哇，你还记得老头走的时候讲的么子吗？他就是不想让晚年跟他一样，这辈子都拽到山里头。哎，妈。哎，看你才是人当火气的哈！我能火气的，你莫管我的，我快活的很。就是一个字，哎。这就晓得对象。加油！你们叫我打来打去，你过就打了是吧？有时孤单怕醒过来。兄弟，你干么子？你看到他都说是吧？二叔才是我的英雄，他在他的世界。写下了无数传奇。他风风火火，横冲直撞。你又跑起来搞么子？不管蹭这边蹭那边，撞上人就要赔钱。哎呦，这日子硬是过得一年不如一年。你天天想对象，日子那么好吗？都是一个村娘，我经常混这边那边。哎，又不同意他们搞？我不管他同不同意，只要我喜欢。习惯里边有默许。我就是不同意。我只要我喜欢。后来我才知道。二叔的无所顾忌，我这些年咋那这其实是父亲在背后的默默撑腰。可那时候父亲已经离开了我，他在那天夜晚化为一抔山间尘土，化作了永远唱不完的山歌。他儿鬼混这边那边，俺屋里没在这边那边，你晓得没？下山的路上，二叔哭着说，他的哥哥。再也离不开那座山了，就像他的父亲一样。我跟老头不一样，你看这片山，我老头造一辈子的山，而我只想为了读懂他造的这片山。决定高头，哎，摩托车上都要快。山歌不止，前路迢迢。二叔带我上高山，到云间，
他说你的世界在云外，于是我离开，走进云中，走向云外。我没有找到我的世界，世界却走向了父亲的山。이번에부모님데리고장가게가려고평생고생했잖아우리부모님중국장가게와거기또다른세상이네그러게말이다 빨리가고싶네아父亲说过，一个人在一座山上走过千千万万遍，山还是那座山，路却有了千千万万条，每一条都独一无二，每一条都是天地运动千万年的一个精彩瞬间。我谈了好几年恋爱，一次都没有追过。是我啊，张姐第一场不插电演唱会我开的。对，作为他唯一的观众，我得看着点他，怕他偷喝我爹的酒。那是爷爷拍，我都是爹爷，第一个赢得的，终身成员。这感觉呢，是给他跑七步加地皮啊，一家都不满意啊。又坐过站了，上一次来站台这就坐过站了，还是一趟末班车。在这儿直播了两个月。一个打赏都没有，最后我就成了别人的榜一大姐。没头上不去、啊，我们三天了，我这人都挣不到。意思是两天两夜，是准备熬夜喝茶。刚走了几个点就来了，结果胖了三十，还有大破局，但是一次都没有成功。奇峰三千，人间万象，在这里，每个人都找到了自己的世界。哎呀，什么红色的东西？飞过去了，刘木子。哦，而回复案的事儿。山歌回响，大音希声，那样的声音告诉我，人间的一切离去都是为了归来。山间看不见的云外，皆在心中。你独一无二，自有风采。当我看见自己，就看见了整个世界。我的家，你的世界，张家界。